电视剧《女心理师》中，杨紫为观众展现了一个全新的自己。她饰演的赫顿，思维敏捷，情感细腻，擅长观察身边人。井柏然在剧中的表现也值得称赞。当然，在这部电视剧中，另外几位男主的演技也同样值得观众关注。今天来分析一下剧中这三位男主最终会收获怎样的结局。一、鸡鸣聪。鸡鸣聪是赫顿的导师，赫顿有一个非常不幸福的童年，所以赫顿对男性十分抗拒，但是赫顿的师父让赫顿对男生有所改观。但是鸡鸣聪也并不是一个好男人，他利用学生们对自己的这种信任侵犯了很多学生。很多年之后，鸡鸣聪的丑闻也被爆出来了，赫顿感觉到四肢冰凉，他心中那个高大的形象其实早就崩塌了，只不过现在被大家挖掘出来了，他也觉得无地自容。鸡鸣聪最后的结局必然会面临着长期的监禁，因为鸡鸣聪伤害了太多无辜的女性，更是诋毁了导师这个名词。二、叶家辉。叶家辉是剧中的男二号，自从叶家辉出现之后，很多观众都觉得叶家辉必然会和赫顿有一些感情纠葛，但是在观众们满怀期待的同时，叶家辉和汤丽丽的感情又好像有转变，编剧又适可而止地刹住了车，让剧中充满了悬念，同时也没有那么狗血。叶家辉的身世始终都是一个谜，他属于高智商人才，做事情也总是爱出其不意。后来叶家辉更是逆光而行，他不是一个反派，在爆炸事故发生的时候，叶家辉冲进去救人，这一个举动就让观众们对这个角色恨不起来。叶家辉在剧中存在的作用应该是协助赫顿完成自我救赎，在剧版中叶家辉也很有可能与汤丽丽有感情戏，毕竟国产剧总是难免会落入俗套。三、钱开义。钱开义是一个乐于救人的男孩子，他有着迷人的声线，在遇到了赫顿之后也对赫顿产生了好感，他知道赫顿的处境比较窘迫，所以想办法邀请赫顿加入电台，给了赫顿一定的支持。但是赫顿对钱开义并没有太多的感情，赫顿确实欣赏钱开义，但是这种欣赏和喜欢无关。赫顿有了足够的资金之后，就开始筹办资金的心理咨询工作室，钱开义更像是一个垫脚石。其实赫顿很清楚自己，也很清楚钱开义，所以赫顿没有选择和钱开义在一起，钱开始更像是被赫顿利用了，但是他也心甘情愿。后来赫顿开启了自我救赎，钱开义的求婚也被拒绝了，即便如此，钱开义依然真心祝福赫顿，也许这样的结局对于两人来说还算圆满，但是对于钱开义来说确实有点不公平，他这样的结局不免让人觉得有些遗憾。